谢谢你，不担心日晒雨淋，努力工作。谢谢你，每天面对各式各样不同的挑战。谢谢你，不怕辛苦，只为了守护我们的家。中国军舰和军机对台，而我们国家也正面临着许多新挑战。谢谢你们，当国家需要，你们会站出来。谢谢你们，不止为家付出，更为国家付出。谢谢你们，爱我们的国家，守护我们的家。一直以来，你们坚守岗位，展现韧性。谢谢你们，一起守护卫家，挺身卫国。